你可以试做看看，就是那个 H 哦，就是那个年龄的缝有没有？这个啊，我们假设输出多少？输出15岁的话 ，Enter。这边我是未成年啊，底这个变化题哦，就是底下哦，自己再找一张图啊，随便啦，反正你就未成年图哦。然后如果输入的啊，是再更大一点，比如说30岁的话，那当然这个是青年啊，找一张青年的图，就是或者 BMI 那个也是一样，每个都加一张图的话，哎。那这个加图好像感觉以前在做网页很简单，丢一张插入一张图就好了。可是问题你要动态，动态就是要程式来解决。可是问题程式解决，哦 OK 啊。不过我觉得真的要把程式学好哦，就是要花一点时间啦。可能我不可能每个地方都先告诉你答案。如果每个地方都告诉你答案的话，你可能你就不会是啊。以后如果你遇到工作上遇到问题，你总不能说老师你帮我写一写再丢给我，复制贴上就好了。对，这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有的时候你还是要自己要动一点脑筋，然后动一点。如果做错也没有关系啊，做不出来你也可以反映。那不错的地方是说，哎，真的有同学回去啊，花很多时间，而且还不只是说 Python， 还把 Python 装在树莓派上面，哦，然后也做了一个灯号啊，然后哎，也有分享出来哈。哎，这个是拍影片啊，金钟是有拍影片吗？你是录影吗？对不对？对，那其实这也不错啊。你将来如果想要当网红的话，你把这一个这一串过程记录下来，放在网络上，其实也蛮多人会想要学习啦。哦 ，OK， 那只是说，这个都是一个学习的历程哈。OK， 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再往前推进哦。所以待会请各位哈，想一下这个云端白板的3-2部分，我们就是把回圈再包进来。那第一个问题非常简单，就是在以前，不过专案部分看要不要重新建一个啦。哦，如果你我这边是加一个 loop 就回圈哈，哦，的一个新专案，所以要不就是你们放一起啦。不过我觉得如果放我们是 logic project 啊，如果你要重新会比较好，因为如果混在一起，最后你也搞不清楚。那所以这边的话，也许你可以加一个叫 loop，哦，或者底线 project 啊，这个当然打不打没有关系啦，反正就是一个名称。那尽量就是那个用底线哦，不要用那个麦这个减，这个减好像容易出问题。底线哦，好像没有问题。啊，另外名称哦，尽量不要用中文的。我之前就遇到一个问题，啊，还有你的资料夹，还有你那个环境里面，尽量不要用中文的，不然哦，说真的，本来没问题的都发生问题了。哦，之前有一次也是一样，哎，奇怪，怎么事都没有错，奇怪为什么都run不起来？我后来发现了，哦，原来我的程式是放在一个中文资料夹里面，哇，试了半天，后来把它拿出来之后，问题就马上解决了。哦，不过这个当然自由软体啊，因为是国外发展的，他们有些时候没有考虑到那个像中文环境的问题，所以记得啊，这个可能要也是一个问题了哈。然后其他的话 3.6， 然后把它下一步啊，其他就 next， 所以也许啊，你们再重新啊，把这个再建一下 1.4， 不过这个目前不选没关系啦。啊，你会发现哦，这边它也让你选的嘛 ，database engine， 哎，预设是 SQLite 3啊。有同学想要是 MySQL， 也许你可以改，但是连线的方式啊，蛮多种的。哦 ，OK， 你会发现它其实啊，这些啦哈，蛮多 other 还可以看你要连哪一种资料库，其实连接都没有问题哈，后面还会再讲到啊。不过同学问说会不会讲到 MySQL， 我看当然我也很想讲啦，哦，不过也要你们有到那边嘛，不然你如果突然我跳一个 MySQL 过来，而且你要把 MySQL 安装起来啊，可是很多同学是可能没有装过啦，或者是装过都忘记了，那不是还要再把 MySQL 装起来，再跟 Python Django 串一起，应该是 OK 啦，哦，只是说要有那么多时间啦，哦，我们今天是第几周啊？其实我发现我们这边好处是时间特别长，就是整个好像今天第八周吧，哦，我记得，所以后面其实今天第九了，哦，第九周了，所以后面其实还可能还有时间的话，我们再讲。不过也是大家可能都有需要啦，哦，那我们就再讲一下，不然的话讲了之后反而你前面都该学都没学 ，SQLite 一定要学。MySQL 啊，或者是 Firebase， 这个可能就是视情况再增加，啊，概念其实都差不多，换个设定而已啦，其他都差不多哈。好，第一个我们先建一个那个
loop， 我们是回圈的哈、哦、啊，再来的话一样，还记得设定哪一些吧？第一步要什么？再来就是什么？按右键，在啊、什么呢 ？Jungle 里面的 create 一个 app， 啊，名称的话呢，我们都叫 my app 了。不过如果你不喜欢叫 my app， 你叫其他名称都没关系，叫 loop app 可不可以？可以啊，哈、哦，这个名称不一定只能叫 my app 啊，不过你如果怕打错了，你就叫你熟悉的名称，不要没事乱改，改完之后没事就变有事哈、哦，按个确定 ，OK。啊，比如我叫 loop app， 那如果你要设定的话，记得就是 settings 里面，记得增加的时候，你不能说这边就再打一个 my app， 哦，啊，你名称明明叫 loop app， 你怎么又叫 my app？OK，、okay, 那不是两边不 match， 这常常遇到同学就是这样子的问题。啊，比如说我叫 loop app， 啊，这边也叫 loop app，OK，、okay, 一样的名称，啊，字不要打错哦 ，OK， 好，按一个 save， 好。哦，还记得哦，那个外面要包一个那个，就是双引号或单引号。哦 ，OK， 好，把它 save 一下。好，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完成设定了哈、哦，所以我们就建了一个，然后再来，当然你会发现这个 app 里面呢，它一定会有它的 view， 然后 URL 对应到哦，所以待会我们会这个都有了，所以以后啦，你建新专案，反正就这样建了，你就有一个新的专案了。好，我们就 loop， 啊，第一个要练习什么？请各位练习哈，就是一加到多少，一加到99，把它拼得出来。那如果说以前我们练习那个 Python 的时候哈，一样是在这边，我们好像有一 for 回圈啊，一加到多少，一加到多少 ？OK， 比如一加到100，不，跟你讲，一加到99就是 range， 这个 range 前面这个是初始值。这个是结束值，可是结束值不会被执行，所以它要执行到前面，所以1到99。那我就用串接的方式，这个上初始值等于0，那我就加等于啊、哦，加等于就是把1加过来，加等于就所以上1啦哈、哦。2的话呢变变1加2串在前面，啊最后把它 print 出来，所以执行结果我们看到哈、哦、，OK， 就是这样子。那如果说一样哦，请各位哦，再把什么呢？哎，这个东西呢，请你把它再做一个刚刚的东西。也许哦，我们干脆就不要做第一阶，我们就直接什么传递参数，做表单好了。那也许啊，这边可以改，请输入结束值。哎，比如说请你要一加到多少好了？OK， 比如说我要1加到 100， 那你就请输入结束值，假设结束值是结束值100好了，那它就1帮你加到100啊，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要变101了，1加到100的话应该是这样子 OK、哦、那变化一下吧，请各位试一下，第一个把这个东西一样、哦、搬到 Jungle 里面、哦、去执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哦，就是试试看哦，就是假设我今天需要有一个就是 sum 好、哦，那这个 sum 加总结果就出现了啊。另外也可以传一个参数给他，比如说一加到多少，他帮我停下来哦。然后另外也可以利用传递引数的方法哦，也可以练习看看哦。那、啊、最后就是把这个数字改一下啊，当然你结束值可能就是。这个的结束值的后面一个，所以可能要把它加一下，好，不然的话，比如说1到100，好，那我如果今天要把它改成什么？改成 Jungle 的版本，一先建一个专案，好，二的话呢，就是在 Views 里面做啦。啊，第一个当然我们先建那个这个有没有？那不过这边可能要加一哦，比如说我要1加到100，那这边因为它这个 range 是刚好是前一个停下来，它不会到，所以要把它加一。那如果说我今天、哦、做完之后把它 run 一下，这边的话就是 sum、哦、我先 demo 第一个，就是这个的话就到 100 enter， 总和它会回来，不过它这边、哦、如果错误的话它会告诉我、哦、这边必须是 int 有没有，会有讯息，而且它第几行都会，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应该是第六行这边看一下啊，加的位置加错了，应该是加哪里，加外面才对，有没有？它应该转型之后才能加，你不能，它是进来的是自串，自串加就错了。OK 啊 ，save 一下。那理论上这样把它重新整理，应该就 OK 了。好，没错。
啊，不过你也可以试试看啦，其实你多打几个数字 Enter， 哎，感觉好像也是瞬间哦。哦，不过我有试过，再更多会不会还是瞬间？哎，没有，正在等候，有没有？它可能跑一下，哦。啊，如果你给数字太大，你也不要没事哦，给一个很大的数字，再多一点好不好？哦，这样多几个零，这现在都卡住了，嗯，哦，可能 会跑到下个还没跑完，不过没事，不要这样玩了、哦、其实我们主要是什么，一加到一直让它加，一直加加加，那数字好像太大了，啊，糟糕，没回应了，下个，把它停掉好了 ，OK 好，那再来的话就是。sum 2、哦、诶有没有那个照刚刚的逻辑哦，我们刚刚不是有一个 cycle 2嘛， cycle 2什么了，传递问号有没有，然后 a 等于 a 的话指的是结束值啊，比如说帮我用这个方式 enter 一下，诶加总好，不过这里一样、哦、会 跟我们讲哪里有错，所以这边的话呢就是说呢 int 诶也是一样、哦、所以而且告诉我哪一个哪一行，那做法因为我们前面讲过了，所以有些细节、哦、我们就直接看诶到底哪里哦，一样这边的话是什么 INT 转完啊，刮弧放错位置了，诶没办法，还要外面再一个刮弧，或者干脆怎么加到这边来好了，因为它已经转了 INT 再到这边加，有没有，所以特别说加一的位置可能要注意一下、哦、那理论上其他啦我想写法都跟刚刚讲，只是说把程式搬过来、哦、这个可能因为有些细节我想应该自己还是动一下手、哦、然后把它 save 之后、哦、主要是加一的位置我把它改一下，然后把它重新整理一下，问号 enter 一下，那这边也是说第十一行，我看一下第十一行过来的东西 request A、哦request get A 丢过来，哎，这应该 OK 啊，还是因为 server 它还在跑、哦、刚刚实在不应该给它一个 很大的数字、哦啊、最后当然呢我会希望、哦、这个地方可以传过来之后我再加一个什么 sum 的 form、啊、这个地方啊半径我刚刚没改，请输入那个什么呢数字的结束值、哦、然后输入之后的话一样哦，一加到30就好了，按送出他帮我一加到30，哎，有出来了，哎，这样 OK 了，哦，可能刚刚还在跑，一加到3000看看，哎，可以哦，那所以呢，会有也一样啊，利用那个我们前面改的，所以会有三阶段嘛，哈、哦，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主要是程式写完之后，就是 view 化会有三个 ，URL 的话呢，一样会有三个，所以会需要给他123啊，这个部分呢。其实有些地方因为我是直接拿前面复制贴上改了，不过你也不要太有自信，最好按部就班一下，我怕你贴完之后还是错、哦、那再来的话呢 Templates 这个可能要自己加一下， Templates 加完之后 Setting 哦，可能也要再自己加一下什么那一行，还记得吧 Templates 这一行，刚刚我也是把刚刚那个专案的那一行贴过来、哦、啊，再怎么样加一个 Sum Form，并且把请输入什么结束值之类的，往这边改一下。啊，改完之后的话呢，哎，这一题就大功告成。所以请各位试一下，画面先还给各位哈。那今天的话，大概就是把那个3-2哈回圈。部分开个头啊，后面其实还有蛮多题啦，也许我们慢慢有一些如果重复性东西、哦、我们就可能比较快的带过，像99乘法表回去可以试试看、哦、啊，你假设我今天要输出到那个 jungle 里面，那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哦、就是我们原来换行是反斜线 N 嘛，那你可能要改成 BR 或者用 P， 不然的话输出啊它对于反斜线 N它没有办法辨识、哦、所以这个部分可能要注意一下99乘法表、哦、那底下还有什么质数的判断啦，或者是 MANS CAI、哦、或者剪刀石头布，如果剪刀像 MANS CAI 这个可能要变成不止一个网页、哦、可能要先丢接到之后再输入再判断再 respond，
所以可能会有两个网页哦，不止一个哦。好，今天是只有一个嘛，输入而已。但是我们是希望它，哎，输入之前先丢几月份的英文，我输入几月份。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回去的话可以先自己试做看看。